中午，因为中共火箭缺乏引导残骸安全着陆的设计，长征五号 B 火箭残骸在失控状态下坠落地球。火箭残骸通过西班牙巴塞隆纳等多个城市上空，干扰空中交通。西班牙中午短暂关闭领空。此事近两年内已发生四次，西方社会认为这是中共国家航天局又一次不负责任的冒险举动。美国太空总署署长尼尔森发表声明，对这一事件提出高度批评。梨泰院惨剧头七，南韩各地举行烛光守夜和集会，来悼念在万圣节活动人群推挤中丧生的156人。这是南韩闯平时期最致命的灾难之一，引发民怨和广泛讨论。南韩青创北道奉化圈一座新矿坑于10月26日发生坍塌事件，两名年长的矿工被困地下190公尺，长达221小时，最后于11月4日晚间奇迹获救。他们透露是靠塑胶布御寒和即溶咖啡粉冲了下来。南韩梨泰院踩踏事件后，4日又经传南韩男团 NCT127 在印尼的演唱会爆发类似意外，因现场摇滚区的粉丝不断向前推挤，结果导致前排栏杆崩塌，造成约30名粉丝跌倒后昏迷，遭抬出场外送医救治。新唐亚太电视整理报道。